看看新闻网。第一届狗狗冲冲冲已经落下帷幕，今天的节目中，我们将请到比赛的前四强选手来谈谈他们和狗狗的故事。非常兴奋的士兵哥，他有一个非常非常好听，但是也非常反映他性格的名字，叫做击飞士兵哥。没问题，没问题，加油！好的，加油！跳跳，好！快来，过来，走！哎，过来，快！好的，好的，哦。而在全国四强选手的生活中，又有哪些感人或惊心动魄的故事呢？今天的狗狗冲冲冲特别节目，我们将带您走进狗狗和主人背后的故事。各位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狗狗冲冲冲特别节目。是的，那么在上周三第一季的狗狗冲冲冲的全国总决赛已经落下了帷幕，在这三个月的时间里，我们认识了许多特殊狗狗们，他们在赛道上的精彩表现。在这些精彩的表现的背后，我们特别想了解这些选手和他们的狗狗之间的特别的故事。所以今天我们狗狗冲冲冲特别节目，一起要走进这些狗狗们背后的故事，去了解一下。来，欢迎我们的嘉宾，第一位就是我们狗狗冲冲冲的主持人，欢迎周涛。你好，两位主持人，今天我们都很棒，像坐山雕一样，这个秀狗的名犬就这么坐着，所以很符合我们今天这个品牌栏目的这种解说啊。第二位嘉宾给大家做一个介绍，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了，这是我们 SMG 的美女主持胡文晓。大家好，胡文晓她也是一个爱狗人士，也有养狗，来认识一下我们的万峰老师，欢迎万峰老师。万峰老师一直很愤怒哈，今天呢我们是人类的朋友，跟狗狗在一起，您今天是会收敛一点吗？我倒是还这个事情不愤怒啊，我倒是想，周涛挺好玩的，他把我想说的话给我说了。我觉得呢，我不知道他属不属狗，我正好属狗。哦、哎，我想我坐在这儿就跟狗狗一样的，我也给弄到台子上站着来吧，有点别别扭扭的，战战兢兢的。我觉得万峰老师今天来可能会有一点尴尬，因为他平时骂我们，我们都听得懂。但今天如果出来的是狗狗，您继续发挥，继续骂的话，狗狗也听不懂。万峰老师适合养恶霸犬。所以说，季雪萍，你要记住一点，今天难保万老师不愤怒。不对。我愤怒啊，我不可能对狗狗愤怒，要愤怒也是对人愤怒。我们再认识下一位，这一位我估计应该他的犀利程度不亚于万峰老师啊。对对对，我们同样给大家介绍非常犀利的媒体人志玲。你好，欢迎。大家好，今天万峰老师既然来了，我一定要到场，因为万一他疯狂的欺负文晓的话，我一定得在这里为他站脚助威，避免一些恶性事故的发生，对不对？万峰老师现在已经有些火药味了哈。那么接下来这位呢，是我们节目从头到尾就跟到底的啊，我们的这个训狗员 Tony， 欢迎你。两位老师好。你好。很高兴今天能跟大家一起讨论狗狗的问题。那希望我们的节目能给大家养狗带来一些启示，然后对大家有帮助吧，应该是。是的，是的。我觉得我们节目能给爱狗的，或者是不爱狗的，养狗的或者不养狗的朋友，多有一些资讯吧。希望我们的社会能够更加的关爱我们身边的这些特殊的朋友们。来，开始我们的节目。让我们掌声有请冠军狗黑豹和他的主人周辉。有请。哇，好帅！冠军就是不一样哎。黑豹凭借帅气的外形和强大的能力，获得本季狗狗冲冲冲的全国冠军。亲爱的黑豹，1分52秒，第一季狗狗冲冲冲的冠军出现了，他就是站在我旁边的豹哥和他的黑豹。在他的主人退伍军人周辉的培养下，黑豹同样拥有坚硬勇敢的硬汉气场。那么硬汉黑豹是否也有令人意想不到的另一面？到底又是怎样的经历造就了他冠军的成功之路呢？看完之后我们都很希望能够被周辉训一训。周涛，你有没有记得你们在赛场上的时候，你跟他的交流好像也是完全不一样的？豹哥是一个很酷的明星选手，他非常的低调，这种低调可以秒杀一切。为什么要把你的狗训练得跟你一样？认识黑豹以后，当他决定要把他带着去比赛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说在赛场上黑豹和我的默契的配合，就像我心里面一直想的那种像军人去执行任务一样勇敢向前。为什么叫黑豹？这有故事。因为之前
就像主持人刚刚说的一样，就对他的那种性格的向往，还是以军人情节的那种向往，给他起一个名字。后来想到美国的特种部队有拿动物作为名字的，有海豹突击队，那么我们这中国也有一支神秘的特警部队叫做雪豹，那么我就给他起了个名字，就是黑豹，因为黑豹的名字叫做是非常响亮的黑豹。它好恐怖哦！狗其实会感觉到人的气场，那么你的气场很弱，狗会感觉到；你的气场很强，狗也。它的身上真的会有，就你训练完之后，它真的会有那种军人的血脉吗？它所有的比赛中，每一次它去挑战自己、挑战超越的时候，我感觉到它有。它的身上跟其他的我们想象当中狗不能够。一般是做不到的这种忍耐，有没有这种故事告诉我们？有。小的时候他比较喜欢那种跳跃，有一次回来以后呢，当他坐到他那个位置上的时候，我看到有血迹，但是他回来的那种状态是昂头挺胸的，外面玩了很开心的。后来我就检查后来腿上有一个口子，很窄但是很深，所以我就抱着他去医院了。当时医生就是看了以后呢，就是说，他说伤口的确也不是很大，医生呢提出一个建议，既然不是很厉害的伤口，他说对小狗来说，如果用麻药的话，怕它以后影响它的反应度啊、智力啊或者什么，他说你觉得是不是可以不用？我当时想了想，就跟医生说，你先试试看，我看它洗伤口的时候的感觉怎么样。等到缝的时候，对，是为了它好。等到缝的时候，缝的时候第一下下去它没反应，当它第二次下去，黑豹稍微腿抖了一下，我这个时候拍着头了，太勇敢了，我没想到黑豹这么勇敢，真的。你不打麻药你是在冒险，医生他再大的哪怕他是科学院院士，狗也不认的，狗不知道他是不是问我们，那他毕竟是个陌生人，万一他一痛极了，哗给你一口呢？其实还是回到我们说的，狗对主人的信任感到了一定程度的时候，它会忽略自己可能受到的伤害。它实际上是完全信任它。这么好的一只狗，有没有害怕过？也是有一次我带它出去，路过一家厂房门口，突然之间从那个厂区里面出来一只大狼狗，它直接就冲出来了。说实话，我的头顶也有冷汗。当时我的余光看到黑豹呢，是夹了尾巴向前先跑，我就跑吧，七八个月。黑豹往前跑了以后，我不能跑，因为它是小狗，它如果给那只大狼狗咬了，有可能命都没有了。它如果咬我的话，我有反击能力，所以我主动我把我的这只手拿出来，那么我的右手呢，就是也是下意识的，我地上因为没有砖也没有什么任何的器械，我就假装拿了一样东西，我就对着这个大狼狗，那个狗惊了一下，愣了一下，但是这个时候又下意识做出一个什么动作来，竟然说了一句英文，我说了一句 no， 我也不知道自己会说这句话，不知道的。我说 no 的时候，我没想到那个狗停住了，大概我用眼神跟它对峙了有20秒左右，我不敢用眼神游离掉，我就一直看着它，然后他的主人出来了，他转身又回去了。我以为他跟你说 sorry。之后你们两位都是平安的吗？我转过身，一刹那，我在想，我的狗没了吧？它跑掉了吧？因为害怕。恰恰相反，它就站在我后面，它又回来了。而且它是那种战斗模式。对，这样的看着它。战斗模式。当时就把黑豹抱过来，表扬它，跟它说话，就在那个地方。很亢奋的，我跟他说了有5分钟话，太勇敢了。对，哎，我觉得他其实还是那个 no 起了作用，不是吓住了狗，而是叫出了那个主人。没有，据说好像碰到这种狗啊，一个是赶紧蹲下来，那要一头。你这种奇怪的行为，促使一些狗会来咬你。我说小时候就这样子，因为我们说平时是直立状态，突然之间变成那个样子了。所以我们在家要多在地上爬，跟狗交流，让它了解我们。国外的幼犬训练确实是做这些工作的。托尼老师，我想问一个问题：我们一般人没有这位的这样的气场，我们除了站定之外，我们需要求救，我们要发出声音吗？你也不能发声音，就是默默地站着，是吗？就是你在这个时候做的任何动作，可能刺激这只狗攻击你。然后你作为女孩子啊，你就温柔地对它说 ：“I love you。”我们来看第二段 VCR， 是他们兄弟两个人在另外一个特殊的场景，他们共同生活的片子。
2011年，周辉带着刚刚出生100天的黑豹在船上度过了一段漫长的时光。至今，这段一人一狗的船上经历依然让周辉印象深刻。船上的生活锻炼了黑豹，更加深了他和周辉的感情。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促使周辉要带着年幼的黑豹到船上去生活呢？当初为什么会带他上去呢？一开始在家里的时候体弱多病，经常咳嗽，那我带他去医院看，后来也是医生建议我，就是说咳嗽了来看病这已经是补救了，已经是晚了，你应该主要的是像这种猎犬，你要带他多见识，带他多锻炼，让他身体很棒的强壮，他的有这个自身的抵抗力了，那他就不会生病，跟人一样的。对对对，后来我受到启发以后，我回来我想了很久，晚上我就抱着黑豹，我跟他说，我想带你上船，跟着我一起出海，一方面也可以锻炼你的勇敢，让你经历一些风浪，另外一方面我也可以更好的照顾你。当时没想到他看着我摇摇尾巴，他愿意。对，那么我就跟他说，你既然摇摇尾巴心情很开心，那我就替你做决定，我带你上船。对，你们两个人在船上做的最多的事情是什么？我下班的时候正好是看日出的时候，我就会带着他。你们早上下班？对，早上。哦。对，我就会带着他坐在后甲板看日出。哇，何其是浪漫啊！等到太阳全部升起来，我就带着他，我去吃早饭去了。哎呦，哎呀，真是浪漫主义。晚上也是在床上的。你们俩一块睡？对、哦。到7、8个月的时候，太大了。挤不下了，因为那个床很小，我就给他安排了一个上铺，外面有护板，我是不会掉下来的。有一个席梦思很大的，他在里面很自由的。然后我在下面看书，有的时候呢抱抱他，有的时候我会叫他黑豹，黑豹，我会叫他，哎，他会出来看看我。我觉得你的生活里面啊，好像就是他和你，你结婚了吗？你结婚了，那他老婆会吃醋吗？会吃黑豹？要是我肯定会。会，老婆也会说，你怎么老是天天陪这个狗啊？你有空也陪陪我去逛逛马路吧，对吧？因为我说这段时间呢，因为狗狗就像带一个小狗，就像带一个婴儿一样，因为这段时间它是很娇嫩的，你必须全身心的去保护它。等过了这段时间，等它长大了、强壮的时候，那自然呢就慢慢的对它那个就时间就分给他们家人一半。我们刚刚说了铁汉，其实铁汉也有柔情的一面，我们来看下面的例子。在狗狗冲冲冲的舞台上，周辉和黑豹经过激烈的厮杀，最终获得年度冠军的称号。而在决赛结束后的采访中，周辉留下这样的一段话：狗对我们来讲，也有可能是我们一辈子一生当中是过客，它不可能陪你一辈子的。但是对狗来说就不一样了，从他生下来你抱回家的那天开始，也就意味着你是他的一生。你若不弃，我生死相依。狗狗就是这种感情。周辉说出这样一段话，究竟有什么特殊含义呢？很多时候我发觉社会上也的确有这种事情，就是当一个人养了一只狗以后，他遇到一些事情或者遇到一些障碍，遇到一些困难，他就把狗扔了。今天我就要站在狗的立场上替他们说话，因为狗是不能表达的。你若不弃，我生死相依。因为狗对人来说是一种非常忠心的动物。我也想像周辉一样替狗狗说一句话：愿得一心人，白首不相离。谢谢。我想说，人跟人的沟通已经很难了，但是我告诉观众，狗狗比人更懂人自己。谢谢。我在冠军狗黑豹身上不仅看到了狗性的光辉，更看到主人的人格魅力。周辉和黑豹是好兄弟、好战友，他们并肩作战，在狗狗冲冲冲的舞台上获得了胜利。我们祝福他们在未来的道路上可以获得更多胜利。而下一位出场的选手，他和他的狗狗之间又有哪些不同寻常的故事呢？接下来我们认识这条狗狗呢，应该说在我们冲冲冲的节目当中啊，也展示了它的才华。因为我们很多狗都很可爱，有的呢是呆萌，有的呢就是乖巧，有的呢是灵活，有的呢是速度。你要说到速度啊，我们接下来请的这只狗，我觉得不能够用快来形容，闪电，用风来形容更加好一点吧。好吧，那我们就请上这位非常有风的速度一样的狗狗 Andy 啊，来，掌声有请。有请。OK， 一。Right, right.
后文了。在狗狗冲冲冲比赛中， Adam 是当之无愧的最快速。Adam 凭借自己的快过关斩将，直接杀进了总决赛。但是他也因为自己的快，在距离冠军一步之遥的时候惜败给了黑豹。Go, all way. OK. 太可惜了。决赛的时候他的很多动作都是先穿过去了，但是没有完成你的指令，然后会在原地绕好多圈，就无法冷静下来。对对，比较激动。它是一种狗种里面就是属于比较活泼的那种，很 hyper 的那种，是吗？对，没错。那也是很难控制哈。相对来说比较难控制了。那对于这样一个非常兴奋的狗，让它在这样一个大赛上，你用什么方式来稳定它？我没有因为大赛而改变我对它的训练方式。只是它喜欢疯，我就让它继续疯。我知道你平时是把它放在那个航空箱里面的。对。今天它也是这么来的吗？对，没错，它每次都是这么来的。它的箱子，它看到箱子会不会害怕？会不会恐惧？它会非常的乐意在那个箱子里面。因为你确定吗？确定。那我们把那个箱子拿上来好不好？我看看像是不是像你说的一样，还是你违背了它的意愿，强行把它关在了小笼子里。好嘞。那刚刚说了，他一看着箱子，他就跑过去跟看家一样。对对对。现在你把它放下去，然后他自己会进去吗？会的。OK， 后门。后尾。哇塞！后尾。这太不可思议了啊！他喜欢待在这个里头吗？其实狗需要的东西真的是很简单，它只需要几平方的空间，足够的水。出来吧，出来吧。就是这样子，没有其他需要。出来吧，出来吧。哎，你看。OK， 呀，德哥。好吗？好好好好，回去回去呀，后卫后卫。你训练他进这个就是狗笼子大概花了多长时间？其实在人与狗的生活相处当中，其实没有说特意去训练，其实每一次你跟他接触都是一个训练，在生活里面让他更加乐意的去待在航空箱里面，他也感到安全感。对，所以就没有说一定的时间，慢慢的养成一个习惯，从小到大这样子。那他这样的方式是不是适用于所有的狗狗呢？应该说是从幼犬开始做的话会很容易。那就是说狗会在航空箱里感觉到很安全。像他的那个速度，我觉得拿冠军应该还是有利的争夺者。但是他的那个疯了，把冠军封成亚军了。不遗憾吧，就是说怎么说呢，我觉得在观众面前展示到我跟 A 点一种比较活泼快乐那种方式就 OK 了。其实名次我觉得因为我跟他参加的比赛还是蛮多的，一二三那样其实都 OK 了。看看大屏幕上有一些照片，这张照片是他获得什么奖？这是成都的一次叫做 NGKC 的一个狗会里面的敏捷赛，获得了一个第三名的奖势。对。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一个12期的综艺节目吧，也是获得了一个总冠军的成绩，也是狗狗的比赛。对，没错，没错，这是他最后一场跳水的那块，看谁跳得最远。那时是应该是差不多3米的跳吧。哇，3米啊！对，那是一个高台。这是干嘛？他在嗨吗？他是在一个节目里面表演打鼓。你看他眼睛和舌头特别搞笑。对啊，你看。对。好疯啊！这就疯了。那我既然看到这个环节了，一定要现场给我们演示一下打鼓，好不好？好的，来看看。OK。Good boy。Good boy 呀 ！Good boy， good boy 呀 ！OK， OK， 好。好棒好棒好棒，对，非常非常优秀。如果要是现在我们请我们嘉宾上来打鼓，他会一起吗？还是他会用什么样的反应呢？或许就未必那么听了。去打鼓？对，你打，我要看看我们 Andy 什么反应，可以跟你一起就一鼓同鸣呢，还是怎么着哈？没 good holding 好。Adrian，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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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drian， 吧吧吧。我觉得他是因为他不熟悉他，主要是他不熟悉。训练这么好，你有什么经验吗？他是你的第一条训练的狗吗？他不是，他是我第二条犬。
啊、哦，对，没错。第一条是什么品种？是一条金毛，现在都将近十一二岁了。哦，还在你身边？啊，对，没错。嗯，他说这么好，又是他第一条狗，然后你现在也是非常，怎么讲，成熟的一条狗哈、我们来看一看大屏幕上看这狗，这条金毛有什么样的特点？金毛犬科比是旷逸喂养的第一条狗。在2009年的时候，科比加入亚洲动物基金会，开始为自闭症儿童进行治疗。凭借着优异的表现，在去年12月份，科比被评为了资深狗医生。什么叫资深狗医生？是什么东西？它是亚洲动物基金发展的一个狗医生项目，专门就是要挑选一些经过严格考试的一些狗医生去一些老人病院啦、儿童学校、自闭症的去做探访和慰藉，给人带来温暖这样子。哦，就是说是他可以参加做义工，做义工，对，没错。我举个一个事例吧，就是去到我是跟科比去过一次，就是自闭症儿童学校里面充当义工。当时我看到实际情况是这样子的，那些自闭症儿童就是对他们的父母是没有任何交流的。我是比较痛心，我看到他们对父母是一句话不说，甚至说根本就不理睬父母。所以我如果是站在他们父母的角度去看，我觉得是比较非常难受的，非常难受。但是让狗狗去跟那些自闭症儿童去交流的过程中，只需要很神奇啊，5到10分钟，那些狗狗就展现一丝笑容，5分钟以后就会马上就扑动起来，而且他们父母也很开心。那看到的这一幕场景，我是不能用文字去表达那时我有多激动，但是的确，那一刹那我是感觉到狗是非常的了不起，对，他怎么样才能够称之为狗医生？他必须性格相对比较稳定一点。那 Adrian 这种疯子是不能去的啊。那接下来也就是说这只狗必须乐于接近陌生人。第三，它必须是有相当的抗压能力，在被患者触摸的时候，甚至于拉扯的时候，它必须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回应，它不能说有一些过激的行为。它的忍耐度要超过一般的狗的那种反应。对，它。但我在想，如果赋予它这个医生这样称号的话，它应该都有一个治疗次数啊，服役次数才能够有吧？有的，我们是每年要求要有6次，而满20次就可以评为资深狗医生。他现在是资深了吗？对，已经资深了。哦。Adrian 在狗狗冲的舞台上为抗疫赢得了荣誉，而在生活中，科比为自闭症儿童带来慰藉，同样让抗疫感到骄傲。我们祝福抗疫和他的两只狗狗有更好的生活。而下一位出场的狗狗又会给它主人的生活带来怎样的改变呢？狗狗冲出了很多优质的狗，同时呢，还有他们很有特点的狗主人。比如说，有一句话现在成为了一句流行语，叫做“爸爸丧气了，爸爸生气了”。我知道了，你说的肯定就是李宜昌。下面我们就有请李宜昌和他的 Claire， 有请。在决赛中，风度翩翩的老先生李宜昌和他的狗狗克莱尔获得了全国4强的成绩。克莱尔这条外形像一头小羊羔似的贝灵顿梗，跟主人李宜昌一起生活在上海的老弄堂里。在狗狗冲的初赛上，主人李宜昌说过的一句口令给观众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快点，宝宝要上去了，宝宝要上去了，知道吗？我记得了。节目播出后，这句口头禅让李宜昌的生活发生了改变。你那个爸爸上起了很火，很火。是啊，我确实没想到，现在我们的邻居看到我，他不叫我老李了，看到我爸爸上起了，走到我面前，爸爸上起了。我的朋友给我打电话，喂，爸爸上起了。出去了，走在路上，有些小女孩或者大人中老年看到我了。哎，侬是爸爸上去的牙刷是吧？哇，我说是，哎呦，可是爸爸上去的狗狗。当时的时候怎么会想到这句话的呢？参加狗狗冲节目以后呢，我们确实带着一种娱乐的心态参加这个节目。当然，说是这样，在舞台上我也希望我的女儿有上佳的表现，所以她上场以后呢，她表现非常好，一路都非常顺畅。在旋误区的时候呢，他这个球随便怎么样他不旋过来，
时间一分一秒都过去了，着急啊，整整两分钟，我那时候真急啊，为什么呢？女儿做不好，爸爸也没面子啊。舅舅那过来，喂，给舅舅那过来，哎，来，快点把舅舅那过来，哇，那个时候怎么办呢？我想，用我平时对他很严厉的话，说爸爸生气了，我压低的声音，连说了三句。我的小女儿她明白我的意思了，她终于把这个球给我衔回来三次，哇，通过了，我一块大石头掉下来，满头大汗呢，我表扬了我的小女儿，就是话的来由这么样子，没想到，她变成我的一个专用语，专用语了，投到哪里都是爸爸上去了。你们父女还蛮像的，真把她当女儿一样、啊。真把当。那你有小孩吗？我有一个女儿，大女儿，还有一个小女儿。我家里还有一个快100岁的老丈人。哦，那您爱人呢？我爱人快21年了，他在10月到10月11号，他就离开我21年了。他是那个时候生了癌症。哦，过世了。哎，对，我女儿是那时候9岁的时候。说我们竭尽全力，还是3年，还是没躲过死神。哦，您今年是？我属虎的，说中年63了。您没想到再找一个吗？说实话，说没有想找那是假话。但是怎么说呢？在现实当中，也有很多不尽人意的地方。比如说，我已经也找一个朋友，各方面都很好。但是，如果再结合在一起，我这个老岳父，我绝对不能把他丢在家里。我走哪里，我都把他带走。因为，在这个事情上，我太太在弥留之际，她唯一非常伤感地告诉我，就说他走了，他爸爸怎么办？他很担心他的父亲，因为他妈妈在我们结婚以前就走了嘛，所以他就这么一个女儿。他当然会想他爸爸，我就跟他说：“侬放心，我将来只要有一口饭吃，我走了娘了，上天老西天，你放心。”他明白了，他流泪了。一个星期以后，他走了。我觉得你的感情是一种大爱。我觉得在很多亲生儿子都未必能对自己的父亲一直尽孝到老的这个有的这种情景之下，您作为一个女婿能做到，真的我觉得太珍贵了。我替李先生说一句，真的嫁人就要嫁李先生，有女人如果肯嫁给您，她是幸福的，她应该放心。一个有情有义的人就会拥有一条有情有义的狗。狗是很懂灵性的一个小动物，只有你对他好，他会全身心地为你付出。每天晚上我�睡觉，我不管11点钟睡觉，或者12点钟睡觉，或者1点钟睡觉，只要我洗好澡上床把被子盖好，他必定要跑到我的床前跟我道晚安。他一双眼睛深情地看着我，尾巴摇啊摇啊呀，好像嘴里说：“爸爸晚安。”我看着他以后，你一定要说话，你不说话不行。他不走，你就摸摸他，还要抚摸他。哦，看来挂，爸爸晓得了啊，侬去困觉啊，摸啊摸摸好。小尾巴摇发摇就到自己的中间的房子去睡觉了。每天晚上雷打不动的，唯一的只有一次，就是这次狗狗冲冲冲两场比赛，把我的小女儿累垮了。准备睡觉了，他没有来，我好像缺一个什么东西啊，因为天天他跟我来道晚安的嘛，他没来，我就起床，我去看他，他看我来了，他的4个脚躺在那里，眼睛看着我，尾巴稍微动动，就是意思讲爸爸，我晓得侬来了，哎，吃力死了我吃力死了，我爬不起来啊，侬原谅我，我明白他的意思，我拿个小凳坐了旁边，我就抚摸他。摸啊摸啊，这次我的小女儿闭上眼睛睡觉，我再去睡觉。
再一次证明，真的好的狗真的是通人性。他有的时候愿意跟你沟通，有的时候拒绝你也是一种他的表示。太神了。在决赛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唯一的这个女性，我们来请进黄阿姨，然后看看她是平时怎么跟她的这个金帝啊一起互动的。黄阿姨和金帝有请。来自武汉的黄阿姨凭借着金帝出色的表现，在本次狗狗冲冲冲的舞台上获得了第三名的好成绩。而在生活中独自一人生活的黄阿姨，每天对金帝的训练成为了她一天的主要任务。在黄阿姨的培养下，金帝学会了各种才艺，在这其中最让人啧啧称奇的就是金帝的滑板表演。看到狗滑滑板，我们现场准备了，能现场滑一个吗？可以，好。金帝，来上，来上上，哎，好，滑，哇，好，厉害，来，哦，好可爱。我想问一下黄阿姨是吧？您跟孩子住一起吗？我啊是也是一个独居的老人，孩子也不在身边。这个小狗呢，就是我的一个朋友，看着我挺孤独的，也很寂寞。他家刚刚有小狗，就送给了我，他了。哎，对的。哦，所以这条狗是在您一个人生活的情况下进入到您的生活来。你突然觉得很安慰是吗？对的，我把它当家人，从小就带它，它呢就给我的生活就有了很大的变化，是吧？遛狗的时候呢，就可以结识许多的朋友，对，您的生活也打开了。不是，它实际上是这样的，金帝把黄阿姨带出了家门，对，带进了更多的人群，对，我就认为，狗是我们的朋友。我们可以不爱他，但是我们一定不要伤害他。我们武汉市就有一个拾荒的老人，收留了八只狗。有一天，他突然去世了，他的八只狗就围着他。那个救助站来救他们的时候，他们远远不愿意离开那里。我也在家里小试了一下，我就睡到地上。就看金帝怎样的反应，我睡了，他呢就先对我叫，后来呢，他就用爪子过来用爪子扒我，我还不动，他就用嘴来舔我，我还不动，他就静静的趴在那里，哎呀，我好感动啊！不是您几个孩子？一个在他男孩，男孩他不跟你住在一起吗？对，他多长时间大概能看您一次啊？我们天天见面，是在视频见面。视频见面是因为客观的原因使你们不能生活在一起吗？还是什么原因？也不是客观，这只是我不想，我是这样的想的。他们年轻人有他们的事业，有他们的家庭，我们老人生活节奏和年轻人的不同。我理解像啊黄爷这样的老年人，可能有很多我们的家长啊，心疼孩子心疼一辈子，从出生到孩子结婚再有照顾第三代。但是有时候我也不得不批评一下第二代啊，这是孩子们呢，作为子女呢，真的应该经常来看看，关心关上门拜访一下。不是这样。怎么了？是他们要我跟他聚在一起，但是是我老人，他有老人的生活，年轻人他有年轻人的生活，老人想过清闲安逸的生活，年轻人他要快节奏，他的生活压力很大，我不愿意去成为他们的累赘，我要让他们放掉一切包袱，奔自己的事业，过自己的幸福生活。多么伟大的，多么伟大的妈妈。很多老人他不是没有子女，而且这些子女这条件也不是不好，而且也不是子女不孝啊，也不能，但是有的就是子女不孝，我就要说有的子女他就是不孝，找各种借口理由。我认为不管就算黄妈妈，她认为我不愿意耽误儿子，儿子很忙，儿子什么重任在身，什么什么我都理解。但是作为子女，我们即便我们有孝心，我们理解妈妈的好心，但是我们也应该去看看老人，不要天天在屏幕上见面，这算啥？
不，这算啥？你，我觉得还是不合适。不，我觉得其实是可怜天下父母心，做父母的都希望不要给孩子添麻烦，让他们过得更开心。我的孩子也很，我就更开心。我的孩子也很孝心，他跟我买的房子，只是我不愿意和他们住，因为我看到他们年轻人。他也接我去聚，我是坚决不同意的。好，特别现在我们现场呢，有一位年轻的女儿吧，她也面临这样的问题，因为工作的压力的问题，不能常常见到她的父母。我们来认识，也是我们冲冲冲的一位选手，也是我们电视台导演，陈苏。主持人好，各位嘉宾好。刚才我也听了黄阿姨说了很多关于她和她儿子的事儿，那我因为自己是80后嘛，工作也有10年了。我也成家了，然后我是会觉得说我的工作确实是挺繁忙的，我们要录像，要做后期前期，还有很多事情要处理，我最长有2个月没有回家了。前两天我的一个同事在跟我聊天，他说因为他是江西人嘛，他说清明节前一天他妈妈打了个电话给他说，你过得好吗？他说妈妈我很好，你呢？他妈妈回他，他说也就这样吧。然后他临时就决定买了一张火车票，当天晚上就回江西了。他说哪怕只有2天的时间，他要回去陪陪他的父母。那一瞬间我就突然感到很心酸，我就马上打了个电话给我妈妈，我说明天我回来陪你吧，因为我下周要去出差了。我觉得我妈妈她听了就很高兴嘛，而且今天我来录像前我妈妈来陪我的，因为她觉得可能我们俩能在一块聊天说话的时间不多，哪怕只有2个小时她来陪我她也觉得很开心的。我妈妈也经常这样跟我说，你忙吧，我知道你们电视台很忙。但是我爸爸又会打电话给我说，你妈经常会说你为什么回来次数那么少，尤其是结婚之后，我原来告诉我自己说我一周一定要回去一次陪陪他们，但是到最后可能就是1个月2个月，觉得还是挺难过的吧。好，今天呢陈苏要代表晚辈们送给2位长辈礼物是吗？来我们有请陈苏。我觉得今天场上的2位长辈其实也完全可以做我的爸爸妈妈。然后我这件衣服其实是给我们家芭比买的，但是我觉得其实也挺适合金弟吧。黄阿姨，我之前私底下一直叫她黄阿姨，我想在这里叫一声黄妈妈。好，你好，太好了，这个礼物送给一号妈妈。好，谢谢谢谢谢谢。李宜昌和黄春仙在节目现场收到了陈苏精心准备的礼物，我们在这里也希望所有的子女都可以在百忙之中多抽时间陪伴自己的父母，让他们可以更加幸福地度过自己的晚年生活。而在狗狗冲冲冲的舞台上，不光有温馨感人的场面，同时也发生过让人争议的一幕。那么作为事件当事人，他又会作何解释呢？在狗狗冲冲冲节目中呢，我们看到了很多的狗，它们呢不仅是长得漂亮，而且呢还有特殊的技能，所以呢很多人想，那我身边的狗是不是也能和它们一样呢？是不是也应该训练训练呢？但是我觉得鞠雪萍，我们必须要搞清楚怎么样能够养到一只好狗，怎么样让狗训练的听话，能够做很多很多的事情，这里头有很多道理。接下来呢我们请上我们冲冲冲当中非常优秀的几位狗主人和狗狗们来讲讲他们训练有素的故事。首先呢，我们有请的是这只狗，号称是红口一枝花。我们有请赵天水和他的杰杰入场。来，欢迎您。好，你好。身体有点残疾的赵天水有一只5岁的边境牧羊犬杰杰。我住上海虹口的，是有一点残疾，小儿麻痹症。养狗呢，一个是自信，一个是我也爱。在买狗之前呢，我要做了点功课，到上海书城里，反正跟狗狗有关的书啊，全部买下回去看了，看好以后，我觉得蛮有趣的，就去买狗了。
节节被赵天水训练成一只多才多艺的狗狗。他们时常在虹口足球场附近进行训练，一人一狗的精彩表演博得街坊邻居的阵阵喝彩，人送外号虹口一枝花。说到这个，姐姐是虹口一枝花，对，说说看这个雅号怎么来的？这个雅号也是我付出的代价，也是我训练的结果。因为啥？它技能太多，这么好一条狗，会这么多技能，不是花是什么呢？所以说这个雅号就这样出来。这个花是你取的还是别人取的？是别人看着看着，哎呦。这个是 OK 的，虹口一枝花，虹口 OK OK。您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想要训练它的？我心想，要养狗，就要把它训好，那么我们和好跟它互动就是。就开始很全面的。全面的灌输它，就是要跟着我走，不要乱跑，就这个概念。啊，它会什么？它的技能其实也很多很多，地方太小。那不没关系，既然咱们这里面小，我们到外面给我们展示好不好？可以可以，没问题没问题。虹口一枝花现在很出名，大家当然是追捧您的人很多很多，但是网上也有一些质疑的，对，是吧？我们看大屏幕。很遗憾，姐姐爸爸，惭愧，我们来这边好不好？不练，马上跑去，挥手吧，来，跳过去，跳，反正过来，跳。跳过去，跳，来，走吧，我们走吧。啊，比赛已经结束了，你还让杰杰再跑一下，强制他一下。哦，就是在水里对吧？对，你的意图是什么？我的意图就是让他就是哪里跌倒，哪里爬起来，这没过去，接下来就要给你再冲一下，是让他有这个感觉，到底在这里，懂吧？但他感觉他不是很情愿的。不情愿没办法，有的时候像人一样的。不逼不压他不能成才。赵天水和杰杰的比赛播出后引起了微博网友的强烈反对，面对这些反对和声讨，赵天水又是怎么想的呢？刚才的那个，我想很多网友质疑你，是你最后就是压一压那个态度啊不太好，就是他表现这么优秀了，他也是你的同伴，在他失败的时候你上去的应该是鼓励，如果是我的狗的话啊，我会鼓励他安慰他，没过算了，但您不是的，就拉着他的前腿，看到他是，我觉得那是挺可怜的。王宇老师，万一他某一天掉到江里掉到河里呢？如果他还是怕水，他做的其实是就没有死路一条了吗？为何赵天水拉狗的争议动作会引起现场如此激烈的反应呢？广告回来精彩继续。而且给我的印象特别深刻的，特别特别深刻的就是，你在拉着他那个狗的那个前腿，他在往后，使劲，他在往后推，你在往前往前拉，他在往后。实际上那个时候的话，我就特别，你知道我怎么想吗，赵先生？我就觉得他平时的时候应该是一个很委屈的一个环境。不能这样说，随便什么东西应该是要有一点压力才有点动力。那个不对不对，我不知道他平时怕水不怕水，听我说，他平时啊也怕水。像这种狗狗天生怕水，我为什么要这样训它？如果说军人，你不让它训练它，它不会打仗。像这条狗到时候没过关，我为什么要这样拉它下去，让它叫它注意一下，这个水并不可怕，让它试一下，是吧？为以后下水打好更好的基础，这个概念。但是作为家用的这种宠物，你有必要去强迫它吗？他已经很好了，他总有缺点吧，弱点吧。我就是怕水，你干嘛逼我？如果是，假如说是您的孩子，假如他也怕水，他就是怕水，除非他有特殊的需要去当兵当海军，那没办法，否则的话何必强迫他呢？王宇老师，万一他某一天掉到江里掉到河里呢？如果他还是怕水，他做的其实是去挑战自己的狗的一个极限。福音小已经是要我觉得
我刚才看到这个 VCR， 我客观的讲，我觉得杰杰爸爸并没有虐待狗，他的那个反应其实更多的是自己情绪方面有那么一点点失控，就是自己对自己的情绪就觉得这个事情我没有做成，我一定想做成它。 我的重点是我觉得您在家对狗狗一定是很好的，而且我赞成对狗狗有一点训练，因为我是养狗的，我觉得狗是一定要做规矩的，从小到大很多事情你不能不强迫它，它如果乱拉屎乱拉尿一定要教育它，但是教育的方式很重要，连教育孩子都有很多争议，都有一些狼爸呀虎妈呀，还有一些温和的教育。我们再换一个说法哈，我想从您的个性来说，我们换种方式讲，我觉得您是一个很需要成功的人，是这样吗？对对对，有这个想法。嗯，所以可能在您觉得您没有一个舞台可以展示自己的情况下，希望在狗狗冲冲冲的舞台上，让杰杰替你替爸爸好好展示一把。但是您考虑过没有，人会闹情绪，狗有时候也会闹情绪的。我知道啊，他那天人不舒服了，也许人家狗狗不舒服了，他心里所以说我听我说，所以说我要把它结束了，我再把它拉下来，再试一试。可是您发现没有 ，VCR 上我看您汗都出来了。我汗出来，听我说，你如果在那种情况下硬的把它再拉下去，其实你的效果是适得其反的。如果从针对赵先生这个特性的话，我觉得 Tony 可以给赵先生一些很专业的针对他的个性，就是爸爸的个性，像杰杰这样的，我们应该怎么样做？在那个场合我们应该怎么做？其实当时那个时候，你应该给狗更多的安抚，因为狗会在害怕那个跨栏，涉水跨栏。那 OK， 我们先让你走水，我们会在你走水的时候，我让你有一个安全感和满足感。你会不停地鼓励你的狗，你会不停地给它吃它最好吃最喜欢吃的东西。当然你之前的其他的训练方法那个系统也是要改的，不然狗会对你还是不信任。就什么样的人养什么样的狗，赵先生对自己也有要求，对自己的狗也要求，所以他的狗呢才成为虹口一枝花。狗狗冲冲冲的这个舞台上有很多非常出色的狗狗，他们的表现都让我们刮目相看。我们下面来一起来通过这个短片来了解一下。与食色的边境牧羊犬米娜，一身独特的长毛在赛场上吸引了不少眼球，它的亮眼表现也赢得了观众的赞誉。它的主人睡娇玲在米娜身上可是花了不少的心血哦。因为我是上班族嘛，所以说我每天就是下班以后会带它在小区的草地上玩，在周末的时候会带它跟狗友们然后在那个大草地上面一起训练飞盘。经过训练之后的米娜很快成了飞盘高手，获得了不少奖项，家里的奖杯多得放不下。表现如此抢眼，睡娇玲当初又是怎么训练他的呢？掌声欢迎睡娇玲和他的米娜。这也是一条边牧哈。对，来请坐，两个边牧在一起。好，刚才他带了一个奖牌，这是什么奖牌，给我们说一下啊。这个奖牌是我们那个 USDDN 全球中国区域的预选赛，他得了一个亚军。哇，就等于他是上过世界舞台的。对，他是获得了全球中国区只有五个名额嘛，他获得一个名额。哇，厉害。那你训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训的？他回来差不多一个多月两个月就开始训了。哎，我觉得你们俩都可以交流交流哈，都是边牧啊。我们那个刚才说赵先生训练的时候呢得到很多人质疑，因为他比较急于求成。你的训练方法呢，因为最终这个咱们以成绩来画一条线的话，你的成绩是非常优秀的，怎么训边牧？他是属于那个特别胆小，然后在边牧里边不算特别聪明的狗。边牧大家都知道智商是第一的，但是呢他稍微有点二，对，我妈都叫他二傻子。怎么二法？就是他会特别想讨好你的时候呢，他比如说给你拿拖鞋过来，他会把拖鞋满屋拽着，他不给你满屋拽着甩，他很想给你，但是呢他的那种对他的那种心情就是特别兴奋特别激动，就是显得特别特别二。在他训练的过程中还是比较头疼的，因为他有的时候可能是对于我的这种养犬的这种方式，我觉得狗吧他就这么短时间，我不喜欢去压迫他，我觉得他能愉快地过完这一生就可以了。他喜欢玩飞盘，我就自己练飞盘。因为我们练飞盘不是说他多优秀，其实没有笨的狗，只有笨的主人。你能把一只狗训练出来是要下功夫的，他无论说他现在有多么好或未来有多么不好，这都是主人的原因，我个人是这样认为。那有个问题了，你这主人这么优秀，训练得这么好，
这狗最后好像，我记得好像没有进入决赛。优秀的米娜有什么不为人知的故事，导致她没能进入决赛呢？广告回来，为你揭晓。你这主人这么优秀，训练得这么好，这狗最后好像，我记得好像没有进入决赛。对，它没进决赛，因为对于我来说，它能在飞盘上，它是喜欢的，它喜欢玩飞盘，它能在飞盘的比赛上拿优秀的奖，是因为它的爱好。所以说，像狗狗冲冲冲那种赛道，它个人它是不喜欢的，它怕的。包括他觉得他不乐意做，他就在赛场上拼命的叫，对着我叫，他就传达一个信息，说我不愿意去做，我心想他不做就不做呗，因为我就算过了，我就算拿了冠军，也不能证明怎么样。那个赛道本来也就是一个娱乐型的东西。我倒很欣赏税女士的，她您姓税啊？对，税务的税。昏过去啊，您收税吧。昏过去我服你。我觉得您这个态度很好，不全是为了就是娱乐自己，我要尊重这个动物。尊重的狗，它有情绪，它喜欢什么？它也开心。我就是发挥它的特长，不强求它应该干什么，对不对了？它不乐意比赛，行啊，你不高兴，我不让你比，对不对？这样我觉得这种心态倒是的，它这个就叫做什么？因材施教，而且是兴趣主导型的，喜欢玩。不一定考大学，他考专科就可以了。对呀、啊，谁规定一定得考大学啊？但是我觉得很多年轻人被忽悠了，什么一认为非得考大学，结果有关部门呢也糊涂。啊不不，有关部门也糊涂。我们要出去了，要不要扯远了？是我不对，我问了一个问题。我觉得是这样啊，咱们这位女士啊，睡女士，她是一个慈母型的狗主人，然后我们赵先生是一严父型的，我觉得各有各的特色。你这狗狗出来了，它有的优秀，有的快乐，各得其所，我觉得就应该都允许他们的存在，这样我们狗狗冲冲冲这样的节目才有意思，要不然所有的都快乐，或者所有的都优秀，那也无聊啊。我们请这个 Tony 从专业的角度再来评点一下啊、今天我们米娜她这个训练的过程哈。我们说养边牧其实有时候很痛苦，有没有感觉到？对的，因为边牧智商是第一，然后你要养一只边牧，你就要给它做好一个心理准备，斗智斗勇，你一定要比它聪明，它才服你。好，那我们通过大屏幕再来看一下，我们米娜曾经获过的奖项，也请它的主人跟我们来解释一下。这个裁判证书是我们上海的一个那个飞盘比赛。因为我是有获得那个全国就是 USDDN 中国区的裁判证书，这个证书在全国可能就10个左右。你看，我们发现了吧？你看这个显示出来，先说自己，所以说两个主人差不多，养边牧的我发现都对自己很崇拜。来，我们说这个。这个就是 USDDN 那边官方发给我的证书，就是这个奖牌的那个证书。不是，这个是裁判证书，我是二级裁判。又是你的？哎，对。我们什么时候能看到米娜的呢？因为什么？你要想教一只好狗，首先你自己要学习，你要不断的去巩固自己的知识。不说了吗？养边牧必须比边牧聪明。他先拿了一堆证，然后呢才来训练。好，来看下一个。这个是今年我们在宁波举行的一个全国的一个飞盘比赛，然后米娜拿的一个全是她的，这个必须是她的。哎，等一下，这个有点不靠谱了，干嘛叫女子距离啊？哪来的女子啊？我们是这样的。什么意思啊？玩飞盘是男性和女性，在中国是因为这样分的，在国际上是混合的。这个女子主人的男性主的是男性女性的人，主人是女子是吧？对，还是他的。我还以为这狗是女子呢，狗有点不公平了。那公狗、雌狗、雄狗比雌狗应该更有劲，体力是好。所以说你选择还有母狗会有一点缺陷，大家知道母狗会发情嘛？在发情的时候，我们是禁止狗母狗比赛的。不对啊，只有母狗发情，公狗不发情。不发情的。公狗属于被动发情。了解了这么多之后，我们看到他们两位的训狗的方式方法和个性完全是不一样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还有一位特殊的朋友，他的这个狗狗呢，在我们狗狗冲冲冲呢也留下了很深的印象。让我们掌声欢迎 Cookie 和他的主人。Cookie 是狗狗冲冲冲赛场上极有特色的一名选手，虽然身材娇小，却有着惊人的弹跳能力。Cookie 他的跳跃能力简直是叹为观止，他已经不是一只狗了，他像一只兔子。他运动天赋很好，尤其蹦跳，我觉得应该给他生活中带来一点色彩，让他活得更精彩一点。
对主人的信赖令 Cookie 可以毫不犹豫地执行主人的命令，即便是火圈这样高难度动作他也能一跃而过。今天来到现场， Cookie 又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好，来，我们掌声有请袁先生和他的 Cookie。 我们有请三位。你好你好你好。他是已经长大了吗？还是他就这么小？他18个月了，长大。这是什么品种？为什么可以这么小？茶杯。哦，这就是茶杯啊。你有把它放到过茶杯里吗？有，拍照。有啊。哦，因为看到网上有很多什么茶杯狗啊、茶杯猫啊，看到过，但是没见过这么小，真可爱。你看 Cookie 会跟他吃会吃醋吗？不会，他很喜欢的。啊，非常喜欢啊。因为我觉得刚才那个短片里也说了，它是一个非常特别、弹跳力非常好的一个狗。然后我看到它真的有跳过那个火圈，但是我记得在决赛的时候它竟然那个假火圈它不敢跳。Cookie go。 让它尝试一下。对， go， 来回来，很好。来，怕吗？害怕吗？可怕吗？不可怕。那天试赛的时候现场出现一些状况，比较激烈啊，也争执。哦，他害怕了是吧？然后他出现那个很兴奋的状态，然后我严厉的制止。哦，导致他后面比赛呢出现那个有点消极，因为害怕。我那个太严厉了。哦，导致他心理上情绪上面有波动。啊，错误在我。平时你从来不对他这么凶的吗？没有没有，很少，几乎是没有。因为我训狗，我的概念是陪他玩，不是说你一定要去教会他什么东西。不是说我想到刻意去训练的。没有刻意，包括跳火圈也不刻意，真不刻意。因为怎么当时的时候，我觉得他不怎么怕我。然后我是从那个蜡烛小蜡烛台，点两小蜡烛台以后，叫他走当中走。他很随意的就走过去，然后我就想你不怕火，那是不是火圈？他因为会跳圈圈，然后我想你能不能试试看？对啊，然后我就做了一个很大的圈，然后弄了几个点，但下面是没有的，我怕他那个高度万一达不到，撞到了，对，会产生危险，所以你看那个录像里面也是，在上面，左上面、右下那种角度才会有火点。所以包括还有那种应急的湿毛巾啊什么的，它万一出现问题，马上施救。对，觉得三位狗主人啊，分别是三个不同的学派。那个赵先生他是法家，你知道吧？非常严格的训练，严刑峻法。对，然后那位睡女士是儒家，然后呢，争取呢根据兴趣，然后让他不断的提升。然后我们这位先生是道家，是吧？顺其自然，他开心就好。我是以娱乐为第一。哎，我觉得我们养狗的主人真是各有各的特色。其实我觉得，除非有特殊需要，比方说警犬呐、什么犬啊、搜救犬。否则的话，还是这位先生这个态度，我觉得很好，很具有人道主义，对不对？就像刚才说这个小猫猫头，对不对？那干嘛我要训练他，对不对？还这么小呢，对吧？所以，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其实三位有一个共通点，他们所做的所有的事情没有给别人带来困扰，对，这个是最重要的。我们养狗是必须做到的，而且让我们非常的快乐。但是我觉得有一点，如果要是大家都要是像他们这个顺其自然的话。那我们这个狗狗冲冲冲第二季怎么办？我原来有个同事啊，在电台有个同事，人是很好的人，夫妻俩都很好。结果呢，就养了个狗，但也是长毛卷毛，跟他差不多，烦了。只要有人从他门口过，楼道里又剩点呱呱呱呱拼命叫，烦死了。而且这老兄也不知道好好训练他一下。其实5分钟就可以解决的问题，能解决吗？5分钟就能解决，已经好多年了。怎么5分钟解决？您家的狗会乱叫吗？广告回来 ，Tony 训狗诀窍大公开。你会发现啊，你的狗在那里乱叫的时候，你去阻止它的时候，它会乱跑，是不是？它会到处兜，一边兜一边叫，然后越叫越兴奋。那这个时候，其实你先可以，我们模拟训练嘛，模拟那个环境，然后我把牵绳给它带起来，它跑不了了吧，对吧？然后我准备好它最喜欢吃的零食，然后在它叫的时候，我们可以阻止它，就是门口我们特意去安排人敲门，然后敲门的时候，它其实会有一个准备动作，狗。
做任何动作之前，他有一个先发的一个肢体语言，就是我准备脚了。对，这个时候我阻止你，哎，不可以哦，嘘，不可以。然后狗如果做了一个正确的动作，它不叫了，奖励。OK， 如果你一直在重复这些工作的话，那你的狗会对门外发生的、出现的这些声音会，它会忽略那些声音，忽略这些声音。那其实这是我们说的，我没有打狗吧，我没有虐待它吧，那我也没有骂它吧，我只是阻止它一个不好的行为。然后当它出现好的行为的时候，我给你讲。我不知道万峰老师刚才听完这一番的，您是赞同是有才艺还是不赞同？我不完全赞同。啊。不要忘了啊，所有的动物它的压力是什么？生存的压力。对，它要饿了冷了，它要找食。你看动物，你看那动物世界，什么小狮子小豹，我最近看的特别多，我们以为他们在游戏，他在打闹，那个无非是人解释，他在学习捕猎的能力，学习今后的抓什么能力，生存的能力，那只是对本能，而不是谁去强迫他的。但是我们现在养狗培训技能啊，就是强迫，在某种意义上就是强迫，这就很不人道。不过我跟你说，就是技巧的训练，它也可以是由引导的，让狗去喜欢这些技巧，然后在这个当中去得到满足，就是它心理上的满足，又有的玩又有的吃，为什么我不去做呢？那我们现在就让 Cookie 满足一下，我们也满足一下它的这个表演欲，在这个没有一个任何压力的情况下，你跟他好好玩一次，让我们压力蛮大的，这么多的观众，好吧？好，我就是让他做一个体现他勇敢方面的，好不好？那麻烦你帮我抱一下。哎呀妈呀，太喜欢了，他等了很久了，可爱，很好。待会儿，好。Yes。很好。待会儿，好。Good。Cookie 虽然在比赛中失利，但这不会改变主人对他的喜爱。今天的狗狗冲冲冲特别节目中，不论是周辉和黑豹的兄弟情，还是邝一和狗狗帮助自闭症儿童的故事，都让我们对选手们有了更多的了解。下周的狗狗冲冲冲特别节目又将请来哪些人气选手和我们谈谈他们的故事呢？我们下周见。只要有需要我帮助的狗狗，我想我这一辈子接下去肯定还会这样继续往前走。它跟人的交流可能有障碍，但是它跟狗会有一种，不好意思，因为方宁一定是曾经经历过这些导盲犬和孩子们互动。有这种私心错吗？有这种私心错吗？当然错了。就私心那就你不要用爱狗的心啊！我伟大，我善良，我爱狗。那你爱狗，你不为什么不去爱人呢？我把流浪狗带回家，这就是爱心呐、啊！这是怎么心、啊？万峰老师，我觉得善良是没有排序的。扫描屏幕左下方二维码，添加节目官方微信，获取更多狗狗资讯，观看更多节目幕后花絮，请登录独家视频合作风行网。